为什么一个人都没有？选这么久了，一个人都没有。为什么？什么？什么东西？气管。那个里面不够。耶，这个号是小号吗？不是。大兵，你什么都会搞，你为什么不会烧这个东西？欢迎大家来到鹏哥工业维修直播间。今天修一台发拉科的电源，现在先给它拆下来清洗一下。大家稍等一下。来帮我个忙。啊？你先帮我站一会儿，我去吃个早饭。大概，你先帮我站一会儿，我去把外卖要吃个早饭。这个是在这里。哎呀，上这么久。哪个火机车拆了上这么紧？还有大旗子吧？更大的大兵。这个也不大，这长。条子应该比较大一点。一样的，这个还更不好拧。它还更尖一点。哇，那个。
这种能伤害我。这么贵？这怎么都伤得这么紧呢？不像我们上的。哎，什么东西碎了？哦，这个下面模块炸了。你这是测的是好的？你，然后测了没？测了吧？测，应该测。要不能测出来不是好？再测。先不管，先不管，先把它拔掉。对，发蜡颗，超声波洗，对，这个有一点点脏。这个基本上拿过来都没什么小问题啊，像这种都，这不是洗就能解决，它这个下面已经炸了，这个大明，你是不是把这个的表里又给拿走了？你这片能不能买一个？啊？我操，那个吊灯谁给你们搞了？我他妈用什么？我用锤子。快！全拆了。拆下来看到底坏了多少？难道这个是他们搞炸的那个？有可能的。那个火箭靠谱。它量出来这个都有。都有，只是它那个二极管还在。所以说，量这个也靠谱。不是，它这个反向二极管量的是反向二极管，但是它里面 IGBT 它是正向的，也就是说它反向二极管没坏，但是 IGBT 炸坏了，不通了。IGBT 不通了。那就拆。对，得搞个电路器。
大师，这个是什么板？是我问你。啊？人家问你这个是什么板？什么板？驱动板，你说驱动板。这下面这块是法拉克的驱动板。哎，别说，还挺好用。我操！又怎么了？拆不下来？对，法拉科的。这有一个干净一点的插座。干净。对，线稍微长一点。插个这个哦，麦克风还没充电。这周边那边。周边那边啊。对，咱法拉科这个电源上面的。现在它底下模块炸掉了，先给它拆下来清洗一下。觉得这个是。叫你学着烧，你就是不会烧。不可能会。这不他妈在这吗？找个屁啊！什么屌眼神啊！一天天的。直播的你不要说脏话。一天天就是闭着眼睛在找东西。你只是碰巧看到了。哎，他有藏着给你，对吧？没事，我不在乎。怎么了，大师？你有什么指教？这个。啊？昨天去那边，他把我打火机给我收掉了。忘掉了。欢迎大家来到鹏哥工业维修直播间啊！今天维修的是一台法拉科的电源，现在它底下模块炸掉了，它这板子很脏，它的使用场合可能比较复杂，很脏，要给它拆下来先清洗一下。